拍戏的时候，真的是打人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发出这种声音，就你也会，你也会。 그러면 안 되는데 무의식적으로 이제 연습할 때 이런 거를 다 제가 소리를 하니까 自己后置音效都做好了。就是练习的时候就是这样练习，就是他就是一边发出声音，可是其实真正拍戏的时候不能发出声音，可是因为就是这样子拍戏的时候他忘了，就是会发出这种声音，就不发出声音就不会，对不对？ 아니죠. 소리를 안 내고 해야지 액션이 멋있잖아요. 이렇게 주인공이 이렇게 했는데 빡 이러고 때리면 이상하잖아요. 그죠? 就是你看啊，就是拍戏的时候我是主角，然后呢就是打人的时候，叭这样有这个嘴巴的这个变化的话，这样不好，不帅，就不能说。 그런 게 힘들었던 것 같아요. 所以那个时候就是真正拍戏的时候，不要让自己的声音发出来，这个比较辛苦。不然 slow motion 就会看你这样，咻，对不对？对。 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看另外一个，就是神兽将至啦，精彩画面请看。